第一方面就是我自己的愿望，我愿望部分就是我希望我可以在接触的地方，然后还有我的眼界，然后还有我的思想上可以更开阔一点。就比起当队员的时候，你可能只专注在你眼前的事，那在领队的时候，你需要处理更多的行政事务。那另外一个就是我自己的本身的条件的部分，我觉得我比较有自信，然后我很细心，另外我也会摄影，然后我比较多可以关注所有的队员。下一个就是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就是担任领队或者担任队员的时候的一些差别。那我觉得主要的差别就在身份上，因为我是领队，那当地人或者是小朋友们也都会知道，所以我可能跟小朋友的距离或者跟当地人的距离会稍微的远一点，比起队员就是他们直接跟小朋友朝夕相处。那但是我因为是领队，所以我在跟当地人或领导人的互动会比较多。那另外一个就是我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可以跟队员相处，然后我有更多的时间，就比如说队员正在教学的时候，或者是队员正在做他们自己活动的时候，我可以思考。那再来就是我那一次去尼泊尔的时候，我看到的，首先可以分成当地跟都市的观光区，那再来就是分成人跟设施。那在当地人的部分，就我觉得他们的小朋友，要么好奇，要么害羞，但是通常他们都会觉得，他们会很清楚的，就是明白我们是外来者，然后他们会对我们很好奇，然后通常就是一边害羞，但是一边的接近我们。那如果是当地的大人，就是通常都是学生家长啊，他们我觉得就比较含蓄，比较内敛，然后可能也比较清楚，就是我们来来去去，然后接下来就走了，所以对我们就是很有礼貌，但是不会那么想要接触我们。那再来就是都市的观光区的部分，人跟当地比的话，就是他们比较活泼，然后他们更愿意对我们笑，然后跟我们讲一些有的没有的。那如果是跟印度人比的话，因为我觉得印度跟尼泊尔在很多文化上很接近，然后我觉得印度人比较油，比较滑，然后尤其是在观光区的地方，就是印度人很喜欢骗人，也不是说骗人啊，就是他当做你不知道。那尼泊尔人的话就相对的，就是我觉得他们比较认真在做生意，然后也愿意就是一个一个每一个消费者，他们都会去用真心去对待你。那设施的部分，当地的设施和都市比的话，就是当然是比较差一点。像刚刚衣服团也有就是讲到，就是他们的水电瓦斯设施都很差，然后他们的道路就真的蛮糟糕的，就可能一下雨什么就崩掉了。那跟台湾比的话，我自己是觉得说他们当地的设施很有一种冲突感，很像是20-30年前的台湾，但是又带了一点现代的设备，尤其是在小卖部或者是在学校什么的，就是有很多的感触。那都市观光区的设施的话，我觉得首先是落差很大，就是我觉得他们从很传统的时代突然跳到很现代的时候，就是有些设施是很新的，有些设施是很旧的，然后就会出现，比如说旁边是类似台湾的手摇摊，然后隔壁就是很传统的旧水果摊这样的情况，或者是旁边是卖很现代的衣服，然后隔个一个店面之后又是卖他们的传统服饰。那另外就是他们的房子真的很多地方非常的拥挤，就是比我们的摩鲁巷还夸张。然后另外他们的古迹就是维护，我觉得我那时候我2011年去的时候，就是那时候还没发生任何事情，但是已经看得出来，就是他们对于维护并没有花那么多的心思，就你要看你要做什么都随便。那结果然后也没有特别的加固或保持这样。然后再来就是我想要分享一下我那一次去尼泊尔的时候的故事。首先是关于当地人的部分，就我们的厨师，他叫 Deepak， 他的故事是说，本来他是个酒鬼，然后可是接下来因为他受到神的感召，所以就是他就开始认真做人，然后就跟着就在当地很认真的做事，然后学习做菜。然后那时候那个就是我们的教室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很夸张的差。然后后面第二张照片是那边的教会，就是比学校更差。那另外一个就是我担任领队的时候，我的队员里面有一个叫小屁孩，这是他自己给自己取的绰号。那我们大家一开始的时候，不包括我，就是其他队员，其实都还蛮讨厌他，因为他只有国中2年级，在
所有的队员都是大学生或者是社会人士的情况下，他真的跟大家比较不一样。那所谓的中二病在他身上全部都有。然后一开始的时候真的是蛮令人头痛的。不过后来就是我跟另外一个领队就，算是付出关怀吧。就我比较愿意去听他讲，然后有时候虽然说很哭笑不得，或者是觉得他的想法不太成熟，可是就是只要有人愿意听他讲，我觉得他也会感受到我们的善意。然后另外就是也因为他年纪比较小，如果在其他我们都是大学生，然后就面对他们的小朋友的时候，可能会受不了的事情，他都没有关系，他就可以跟这些小朋友就是处得很好。所以后来就是他的绰号就变成屁孩王，就是后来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其实我们是开玩笑的称呼，因为大家就发现他其实有在进步这样。那再来就是我想分享一下我们那一次出队的时候，就很多队员其实可能没有出过国，或者是没有遇到很多事情，然后就会有相当多的感动。我只是精选了4个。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进山里面，进山之前，我们有遇到他们的因陀罗节，然后就真的是完全无意识的，就路边突然就开始出现很多人，然后在跳庆典，然后大家就是非常的新奇，然后我那时候也非常的压抑，就是我们这么幸运，就是可以参与到他们的活动里面。主要也是因为我们的巴士就直接被卡在路上，就完全动不了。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这个就比较恐怖了啦，因为我们的学校在山里面，其实离开曼珠只有30几公里而已，但是我们的车开了大概7、8个小时，然后中间的时候遇到下雨，然后前面就山崩了。我跟司机就是越过很多奇怪的石头之后到前面，然后看到前面真的全崩掉，然后本来那时候我也好紧张，就想说怎么办？我是不是应该要叫队员就是背着包包就跟我直接用爬山的，就是爬进学校而已。还好后来就是前面就是把障碍解除，然后就进去了。然后再来是这边看不太清楚。其实本来这个地方应该要有北斗七星。就我们那时候很多学生就是其实在台湾根本没有看过星空，然后我就临时在晚上就帮他们上星空课，然后带大家看，这张就勉强看得到，就是连银河都看得还蛮清楚的。再来这张不知道大家猜不猜得到它是什么山？对，因为我们在那边的时候，就是有一天牧师就跟我们说，想要带我们去看一个很棒的宝物，然后那时候大家就是一开始都很开心，然后后来随着跋山涉水，然后大家就开始有点不耐烦，想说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要一直走？然后走到某一个路段的时候，突然真的是山回路转，然后就发现远方就有一座非常漂亮的白色的山，然后牧师就告诉大家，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喜马拉雅山。那时候大家真的蛮开心的，不过也有点小遗憾啊，就是下一张，这张才是我们眼睛看到的东西。然后喜马拉雅山在远远的那边，对，因为我们跟喜马拉雅山刚好隔了一段路，然后就是那天云也比较多，然后看到的东西也比较少。那再来就是回到尼泊尔，然后我是想讲说，就是我们那时候去的时候，尼泊尔还没有发生任何事情，然后就大家是带着蛮开心的情况去的，然后其实比较少志工会特别就是想一些关于服务或什么的事情，那比较多是可能出过好几次队的志工才会在想的。那我自己是觉得说，针对公益行动的部分，像是医疗团可能他们真的在医疗上就是有他们的专业，或者是说如果假设全部的队员都是老师，那他们就是真的有认真在写教案，他们也知道自己在教什么的情况下，就是对于当地是有巨大的功用。那我们呢？我们就是可能是一群大学生，一群请长假的上班族，或者是一些退休人士。这些人就是我们到当地，我们到底能带给他们什么？那我自己那个时候的体会啦，我觉得说就是我们最大的功用就是陪伴。那再来就是我们去过什么地方，我们回台湾之后可以把这些事情、我们的想法分享给其他可能在台湾从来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是不是要服务，或者我们要不要去一些比较偏乡的地方的人。那对于这一次的赈灾的事情，我自己有一个很喜欢的台词，就是想要分享给大家，这是来自于 Batman， 就是 The night is darkest just before the dawn, but the dawn is coming。就是他们虽然说现在发生了这些事情，然后也很惨，但是他们总是会走过去。那等到他们走出这一段时间，然后我觉得他们一定会过得更好，那他们以后也可以有更大的进步。谢谢大家。